哎，有太多的粉丝问过我这个问题，就是彩铃啊，外国女的生完孩子是真不坐月子吗？这事儿我问过我加拿大婆婆，那月子肯定是没有坐的。那她不坐月子生完孩子做了什么呢？人家3个孩子每生完一个，第一个事儿就是让她老公给她买那个倒过来都不洒的冰激凌，还必须得是特大号的。用我奶的叫法就是3XL 嘛。北美的甜品号码我是知道的，她要是说这个桶是特大号，那基本跟尿盆差不多大吧。其实我感觉他们对冰的东西的依赖和咱们对热的东西的依赖是一样的，就不管有啥事儿，总觉得哎用冰镇一镇，它总会是有用的。我婆婆说她年轻的时候就每个月最难受的这几天，人家就去游泳去嘛，还得挑凉吃的。所以我看加拿大的那个医院门口一般都有一个冰激凌店，这就跟咱们的医院门口肯定有卖热粥热豆浆的是一个道理。我女儿2岁的时候在伦敦嘛，就是扁桃体发炎了，完上医院看医生说那就只能开点药，那小孩也不能多吃，就回家自愈吧。我说的那他太难受了，我能做点什么让他舒服一点呢？然后医生说那就只能是孩子一疼你就给他吃个冰激凌吧。就我在这种环境下呢，说实话生老大的时候我也没咋坐月子，就我妈吧还真特意来伦敦就是要给我坐月子的，就说一定要坐。完我说行，我听你的。完我是早上4点钟生的嘛，那时候伦敦已经秋风瑟瑟，就满是寒意了。完事孩子刚生完，刚放我身上，也就5分钟吧。我的产婆就 hope 嘛，就是希望，就打开了希望的天窗。这个希望，所有窗哐哐哐全打开。我的产婆希望的意思呢，就是那得是打开窗户，让产妇吸收一下新鲜空气，还有小宝宝。给我妈气的，她一打开，我妈就全关上，我妈全关上，她全打开。完了，这产婆还问我老公，你这个 mother in law， 你这个丈母娘有点焦躁啊，咋的恐高啊？你告诉她放松。我老公寻思，你放松吧，你再打开一次，他顺窗户给你撇下去。完，我妈就是在这看着这窗户嘛，就谁敢碰这窗户，他就必须得给摁死。但是他们就玩夹击，你知道吧？这时候就出现了一个护士长这么一个类型的人物吧，就趁我妈就防守都放在窗户的时候，给我领到了浴间，就跟我说：“亲爱的，咱们抓紧时间洗个澡。”我当时就没有啥感觉了，我觉得你说刚生完孩子就已经被这个泰晤河畔早晨4点钟的邪风就已经洗礼一遍了，那现在洗个澡又能如何呢？但是我在里头，我能听见我妈在外头找我，其实还挺有娱乐性的呢。我就听着她一听我被带到浴室洗澡去了，哎呀，给她气的，哎，薅着我老公喊，就这你媳妇让人领到浴室洗澡去了，你都不管。哎，你说这边一个带去洗澡去了，外边的不让关窗户，一会儿他洗完澡出来，这屋这过堂风，能给王八给吹翻壳子了，那不落病吗？给人往死里整，太损了！你个大傻狍子呢，搁这卖单呢。这时候呢，我洗完澡，迎着这个所谓能给王八吹翻壳子这过堂风，我就出来了嘛。然后我眼前是我生完孩子第一顿这所谓的月子餐呗，你们也能想象是啥了，就大凉三明治配冰水呗。其实这冰水吧，你要说它是水里边加了冰块，有点委屈它了。它其实是一堆冰块往里边填了点水，就是你听没听过一个童话叫《一只乌鸦口渴了》，就那个配图，就其实里边都是大块，完添了一点水。这时候我妈就疯了，就真是疯了。但是产婆其实不明白我妈疯点在哪，就觉得她可能就是焦虑症，完事就给她嫁出去了，就以这个产妇要休息为由给我妈给嫁出去了。我妈一边被架着往出走，一边冲我喊：“妈妈一定会回来的，闺女，你一定要忍住，不要吃他们给的饭，不要喝他们给的水，妈妈一定会杀回来的，不能妥协。你是有气节的孩子，他们都是虚伪的纸老虎，听着没？”然后我呢就睡了一小觉，醒了呢有个护士来找我。问我这个 Miss 黄，这楼里有个 Miss 黄，是不是我的妈妈？我说是啊，咋的了？他说 Miss 黄把2楼的微波炉给整爆炸了。后来我一问是咋回事呢？就我妈呀去给我找吃的去了，她就想给我买点糖，结果到处也没有。最后在超市发现有人买糖，她就跟人家买。但是国外这个卖那种大酸奶的桶和汤桶是一个大小一个形状的，人家拿的是汤，她拿的是酸奶。完事跟着人家去看那人是怎么热的汤，到2楼。茶水间，人家放到微波炉里热这汤去了，我妈把我的酸奶给热了，结果梆一下子，哎呦我的妈，伦敦塔桥都一震的。后来我问他，我说你没看着那个汤上边他画着木瓜吗？我妈说那我不着急吗？我就以为是泰式咖喱汤呗。你给我撂下，别装蛋。昨天我和我老公就围绕着这个筷子的话题交心了，我决定跟他继续过。我妈前天不给我邮了一箱干货吗？都硬菜吗？硬菜底下还有2大拉片。那我妈给我邮这东西啥用意呢？那作为小棉袄，我怎么能不知道呢？对不？你谁练瑜伽的时候吃大拉片啊？你这就是让我整点嘛。然后酒过3巡就是我老公就拿着筷子夹大拉片的时候问了我一个问题，
哎呀妈，给我问的心都融化了。他就说我一直在想这个问题，百思不得其解。就人类的祖先就人类祖先遍布世界各地，当他们面对就是眼前的食物的时候，就开始琢磨用什么工具把这个食物就入库就吃进去，对不？你说你们中国人的祖先研究出来的就是筷子，你说我们的祖先是咋寻思的呢？筷子有技术的门槛，跨过去就是效率的天堂；刀叉是优雅的伪装，套上去就是便捷的硬伤。我当时我就哎呀呵，你知道啊？那这唠咱可以就记祖吧就。所以说，其实你们后来也就是悔悟了这个事儿。所以为啥呢？就是为啥披萨饼、汉堡包，为啥西餐最热销？不用手中插嘴刀，直接上来用手掏。透过现象看本质，回头是岸是王道。我老公就是筷子狂魔，吃啥都用筷子，就是他吃牛排都得是先用刀切好完之后用筷子夹。但是咱说实话，咱不敢邀功就他对筷子的这份情怀呢，跟我没啥关系。昨天一唠明白了，人7岁的时候爱上的筷子，为啥呢？他当时上小学的时候，班上有个中国女孩，是属于中国的到加拿大的移民的孩子，他还记着呢。那小姑娘叫 Rachel Wang， 王瑞秋。王瑞秋呢，就是他们那个加拿大小学中午吃饭不都自己带饭吗？就家长做好给带着。王瑞秋的家长呢，就爱做比较嘎咕的，就是王瑞秋的中午饭就老是比方说是带脑袋的鱼了、鸡爪子了、猪尾巴了啥的，然后就总受到同学嘲笑，就白人小孩没见过，哎，你吃这什么东西？然后就笑话他。然后王瑞秋的就是自尊心有点受损，然后我老公就发现就是他中午老就是饭盒一扣不吃，然后我老公就闻味儿挺正啊，然后他就来心眼子了。就跟王瑞秋换，说我妈给我做这玩意儿，就是什么花生酱果酱三明治，或者夹一片火腿的三明治，但这不招人笑话呢，要不咱俩换呗，我是那个。然后他跟王瑞秋天天就换午餐，然后我老公从那以后就爱上中餐了，而且他吃上正宗的中餐以后呢，发现就是刀叉那玩意儿都根本就不能上手，就必须得用筷子。完用惯筷子以后呢，发现吃啥都得用筷子。完后来我昨天我就问他，我说的呀，原来是把你初恋唠出来了，你是不是当时爱上他了？我老公说的没有，王瑞秋就是胡子有点重。就重到啥程度呢？就是基本得输，你一下子这得一脸幽梦的。我说你这个脑瓜你就差一步，当时你都懂得用那个破白面包去换鸡爪子，你这不就相当于空手套白狼吗？你要是再进一步，你租个小电动车，你把他的鸡爪换了以后，你再骑到附近高校，把这鸡爪再卖给中国留学生。哎妈，那咱家现在的是啥经济条件？还去什么南丁格尔？咱家还去什么南丁格尔小学？就直接上私塾都不开别科，就玩算盘。但是在英国呢，就很多人就吃披萨饼、吃汉堡包，就包括吃中餐，都习惯用刀叉。你吃披萨饼、汉堡包也就那地了如果拿中餐配刀叉，就像扬鞭靠大虾，不是说谁不好使，你借不上劲都白瞎。我今天呢，想真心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外国婆婆教我的如何做女人，我受益终身。我婆婆温蒂告诉我，今天我把话就撂这儿，你不用指望任何一个男的天生就会当爹，这事儿你肯定改变不了了。但是你能改变的是，让他也知道女的生来也不会当妈，然后给他洗脑，也给孩子洗脑。世上只有爸爸好，就夸他，就让他带，不管他把孩子带啥样，只要喂足就忍住，小不忍则一生愁。然后我就做出了改变。吃一口，吃一口，给妈吃一个，好不好？给妈吃，吃脚，长大个。哎，大口，哎呀，这盘都是素的，酸菜篓子，这盘就这俩肉的。你们喜欢吃肉的还是素的呀？肉的，巧了，妈妈也喜欢吃肉的。我告诉你我告诉你，找你爸宝吧。咕的辣的。妈妈帮帮我！哎，帮。妈妈，你干啥呢？让妈把这个打完啊！妈妈，我要拉泡泡。你这不已经拉完了吗？我要喝奶。爸爸没有奶。不，你有。时代不同了，爹妈都一样，爸带娃，妈快乐，这才是给母亲节最好的礼物。女生们都长点心眼，对于老公你就一顿歌颂神洗脑，解放自己的手和脚。我的好妈妈，上班回到家，妈妈快坐下，电话预备开。妈妈不辛苦。我是好妈妈，下班回到家。宝宝们，今天我们不歌颂妈妈，妈妈教你们一首新的歌曲吧。你入学的新书包，得你自己拿，你雨中的花折伞，没人给你当。你爱惜的那3线线，他也不会帮。你委屈流眼泪，
你好，哥，我是咱们这小区的物业经理。啊，我听不到。他听不懂，我来跟你说，看这个。我是咱们这儿的物业经理。啊，我听不懂。啊，我OK，可以。你好姐，啊，这你老公是吧？他听不懂。他听不懂，这该死的命运我也听不懂。我来自尼泊尔，听不懂，啊，听不懂。听不懂，老外。空调吹冷风，Ooh, that's very nice。冷风。啊耶，冷风。听不懂。我听不懂，我也不明白。咱俩说哥啊。车坏的时候你没有来，现在邀请你来了，不给你。老公。